南投，对应该要即将抵达终点了。对，但是第2名之哇，这争呢第2？名就很难看了。对哦，看起来台中市稍微领先了，但是最后台中市哦，台中市追上来哦，还有机会。哇，还是差一点点。哇！这最后的压线声呢，就是几乎都是连按4声了。那将会是第5金哈，南投县第5金。哎呀，真的5分57秒79，台中市保持他们在这个预赛的水准，5分59秒08，宜兰6分01秒41，而台北市呢是6分02秒96，所以哇，从2、3、4真的很接近，包括第1名跟第2名其实也差距1秒多一点点。